小朋友你好。你好。你好。我来考你几首古诗好不好？好。你上几年级了？我上一年级了。哦，一年级了。那我就从简单点的南京开始啊。烟笼寒水月笼沙，夜泊秦淮近酒家，三山半落青天外，二水中分白鹭洲。哦，看来不错。朱雀桥边野草花。朱雀桥边野草花。乌衣巷口夕阳斜。旧时王谢堂前燕，飞入寻常百姓家。没问题，我们去扬州。故人西辞黄鹤楼，樱花三月下扬州。孤帆远影碧空尽，唯见长江天际流。没问题，我们去苏州啊。苏州的话，那肯定就是这首诗了。玉楼乌啼霜满天，江枫渔火醉愁眠。姑苏城外寒山寺，夜半钟声到客船。太厉害了，我们去镇江。金口瓜洲一水间，中山之隔数重山。春风又绿江南岸，明月何时绕我还。寒雨连江夜入吴，穷明送客楚山孤。洛阳亲友如相问，一片冰心在玉壶。太棒了啊。那我们最后一首，江南好，风景旧曾谙。日出江花红胜火，春来江水绿如蓝。能不忆江南，是不是江南很漂亮啊？是。我们是不是请大家一起来江苏旅游啊？好好，欢迎大家来江苏。